湾国造的畅水南海群号今仔日头一届畅水测试，上深是会当到海底50公尺。印度验出2例日巴病毒，全世界惊吓。印度越南、泰国等国家加强机场裁减。南美洲哥伦比亚昨有一架小飞机失事坠落，飞机顶15个人拢总死亡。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用台语了解国际大。今日节目头起先，就来看咱国造的畅水南海群号，今仔日头一届畅水测试，上深会到海底50公尺。这水敢会摄入去，外壳敢会堪入海水压力，拢是观察的重点。不过，这海群号自起造到当时已经5吨外，去防机机讲这是拖了上过久。不过，大阵是强调讲进度无去延前着。豆豆对高雄港驶出，地准证实国造畅水南海群号29尾头一届畅水航行的测试。海快见！大声喊加油！军事民众有红布条啊，全力支持海群号。各民众特别对台南走来见证。一早就从台南出发过来这边，想要见识一下，对我们国造的前街到底长怎么样子。根据规划，海群号这届测试将望镜深度会来到50公尺深，专家分析水面甲外壳承受海水压力的情形，会是观察的重点。今天的测试，只要顺利完成的话，就要进行深海测试。那深海测试就会到小琉球以南的海域来进行更深的一个海域测试。各个舱门的水密然后呢，那个钢板能不能承受相关的压力，其实呢都要经过不断的调教，因为这个调教呢不是用人眼来看，一定用科学仪器去检查。因为之前海群号伫测试的时，捌发生过液压系统有问题，国民党的立委马文君关注相关的问题，敢已经拢改善，因为代志关系到测试人员的安全。像如果说有一些装备你都还没有到位的时候，勉强去做，不管是浮航或潜航，其实都还是会造成很大的安全疑虑。延宕归延宕，但至少呢，现在已经开始了相关的测试我觉得这个是一件振奋人心的事情。亚纳海群号对2020年11月24开工，到达大约5年2个月，头一届进行畅水航行的测试，防这个工期较长。地准回应，无论伫建造机程还是经费，海群号甲别个国家新造的畅水南来比，经费并无较济，工期甚至是比人较紧。强调整体进度并无延迟。公司新闻采访报道。飞达的执行长黄金芬今仔日到台湾，就随即访问到飞达 H200晶片要运去中国的消息。黄金芬就强调讲，迄是假新闻。另外，风声在美国是望台湾甲4成半导体产能刷去美国。不过，黄金芬是认为讲用刷过这个讲法无介好，应该是爱讲增加产能。台积电增加报告，美国制造双兵赢。你要送给谁？朋友。笑眯眯翕相，签名拢总来。回答执行长黄金芬结束中国行程了后，过来台湾第二行程就是去甲头毛，也甲台积电当做为体家甲创办人张忠谋见面。针对外媒报道，指回答 H200晶片已经运到中国，伊反驳这是假新闻，表示目前议员的单管风最后决定，而且还未收到订单。The actual license for H200 is being finalized. And I'm hoping that also the Chinese government would allow NVIDIA to sell in H200. Very good for America technology leadership. It's also very good for the Chinese market, and the customers would very much like to have H200. 风声美国希望台湾转移4成半导体产能到美国，黄金芬认为未来台积电晶圆甲产能，应超过台湾应摕到能源供应量真济，用转移来思考无适合，应该想做增加产能。I don't think shifting is the right way to think about it. Adding is the right way. For the United States, it's also a great strength because we have manufacturing resilience. For TSMC, it has the benefit of global footprint. So I think it's a win-win. 其中交甲台积电、广达、鸿海伟创等台湾供应链密切合作来应应即马 AI 基础建设强大需求。即摆来台湾要参加回答台湾买家，针对外界关心，伊是不是亲身参加回答甲台北市政府的签约典礼，伊用趣味话来闪过。Am I coming? Do you guys know? Taipei mayor wants you to go. Oh, okay. He invites you many times. Is that right? Okay. Well, when is it?
He say you decided. When are you guys available? 其实我们都还是持续和会道保持联系，那最主要也是要看黄仁勋这段期间他的行程安排。特别是1月2日都会会并肩审查重点包含绑定建蔽率、道路合并提悬大站高度，伫无影响交通的情形之下，小车辆进出口审批通过了后，2月7日公告才正式生效。另外，市府回答签约形式无限制，原则上一定会伫旧历过年进前将所有合约全部签好。记者综合报道。台中丰原航空牧羊逼禽流感，这业者是牵涉隐瞒疫情，甲1700外只着这死亡的鸡仔，但伫咧牧场也佫有苗栗的一大私人地。台中市府是宣布讲，要甲这个业者罚115万，嘛有公布讲，迄寡鸡农拢属去地。也那苗栗的县府是按算要甲私人地地主上办。怪兽挖开私人土地，下带一只死鸡仔，引起现场防疫人员的叫声。台中丰原航空牧场2家爆发禽流感，苗栗县府指告接到线报，甲饲鸡业者是朋友关系，涉嫌的地主涉嫌提供后人订一块土地带死鸡仔，地点甲日落，王爷宫大牌，拼死鸡仔来源拢是这个牧场，离差不多1公里。由台中市动保处防疫人员指告，到航空牧场将内底5000多只活鸡扑杀。台中市府表示，牧场业者隐瞒疫情，无通报恶性重大，照动物传染病防治条例甲跳捕法总共罚115万，要求3天内清除死鸡。苗栗县府批评用犯涉嫌地主态度歹，直接移送法办。依照全国动传法，我们决定采取最高的罚则100万元裁罚。另外，它还涉及到没有合法的处理病死鸡的尸体，那么按照全国的畜牧法规定，罚15万元。严姓的地主非常的可恶哈，我们农业处去找他的土地，说要跟他开挖把它处理，他竟然拒绝。当然我们会请检方这个指挥侦办，那也没有他同不同意。既然这个有传染病、有公共危险的问题哈，我们一定以刑事案件的角度来侦办。台中市府统计，航空牧场饲差不多7000只鸡，有1773只染疫死亡。业者讲有623只待伫台中，1150只待伫苗栗。防疫署强调，也佫涉嫌废清法起伫事业废弃物等罚则，佫捌发予这牧场动物福利甲友善技能联名标章的动物团体表示，医疗进前检查都因为无符合规范无典现，即马爆发重大违规，会马上除名。动传条例它是没有主动通报。那丢弃又是另外一个行为，是好那所以他就是违反2个法令，那都是各自裁处。我们在1月16的时候，我们就发公文跟他说你没有通过。那后来就因为爆发这个事件，那他已经是重大违规事项，所以我们就即刻除名。台中市卫生局也公布，航空跳牧场2个流向，到今年1月2日为止，有7115台囡的卵流入台北市、苗栗县甲台中市的业者餐饮，甲一般的消费者，目前已经通报当地卫生局甲业者回收，市面已经无问题卵。记者综合报道。印度验出200病毒，印度、越南、泰国这个国家加强机场的体检。这挂200病毒的死亡率上悬是有到7%，这就引起全世界惊吓。200病毒主要的突变源是蜜蜂，咱人类是有可能互蜜蜂直接喂着，嘛有可能去食着这带病毒的食食去感染着。人喂人嘛是有可能的，毋过是有限，基本上是爱长时间接触，譬如讲照顾着病人才会少喂。根据这专家分析，200病毒的死亡率真悬，加在传染力是无遐强。原来咱是要安怎做才会较袂去感染着咧？上介重要的就是有去有病例的国家，就毋通食青的野草汁甲树汁，嘛莫捡这果子来食，因为咱并无法度确定讲敢有去食着去互着病的动物加过物件。另外，这食食嘛一定爱煮好烧来杀菌，也毋通去挖去蜜蜂。上介重要的就是爱接洗手。目前咱台湾是无病例，所以讲大家毋免伤过惊吓。毋过嘛提醒有要出国旅游去南亚国家的观众朋友，就爱会记哩咱头拄则讲到的，才会当保护家己。伫泰国的苏万那喷机场入境进前，爱先经过红外线翕相机，若发现机师的病例，就爱送检查室做检查。泰国针对200病毒，2月开始，伫咧曼谷、东曼机场、普吉国际机场等等的所在加强体检。
官员讲有发现国内夜婆有病毒。 ก็ค่อนข้างที่จะไว้วางใจได้ในระดับหนึ่งว่าค้างคาวในบ้านเรานะคะถึงแม้ว่าจะมีการพบเชื้อแต่ในสัดส่วนที่น้อย 印度西面加拉邦通报200病毒确诊病例，自去年12月到今确诊的无到10例，对总196人全部拢是阴性。200病毒主要是住伫咧夜婆身躯顶。世界卫生组织讲，死亡率超40%到75%，无预防性嘛无特效的药啊，主要是透过过子或者是密切接触来传播。啊，镜头发烧、头壳痛，恶化做脑炎，甚至昏迷。 It's about 1 to 2 weeks. And what this means is that it's actually very difficult to control at airports. If you've got a disease that's got 2 weeks incubation period, you know, for the first 2 weeks after somebody's carrying the infection, there's no way you can pick it up. Don't eat fruit without peeling it first. Don't drink unpasteurized or unheated drinks that have been heated to a temperature that would kill viruses. 啊，虽然靠机场体检的效果是有限，不过世界卫生组织讲，已经大部分是一细阵的菌架被摊做规大阵。目前牛津大学正咧进入预防性第2阶段的测试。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 南美洲哥伦比亚东北部昨有一只小飞机失事坠落，飞机顶15个人拢总死亡。 当中是包含一个现任的国会议员，甲一个议员的候选人。初步认为讲是天气歹造成的。根据哥伦比亚民航局消息，当地时间2日早起，国营萨提纳航空公司一只向普莱佩亚客机伫法委内瑞拉边境的库库塔起飞，要飞向100公里外奥康纳镇。 原本飞时间是23分钟，按过伫起飞11分钟了，就甲塔台失去联络。后来证实失事落伫北桑坦德省的山区，机顶13个乘客甲2个机组人员全部罹难。初步调查显示，可能是无好的天气致使这个事故的发生。Para poder desarrollar una línea de investigación con respecto a la aeronave, a la operación, a las condiciones meteorológicas que en este caso tenemos identificadas unas condiciones meteorológicas adversas permanentes en el sitio del impacto. 目前，所有人员已经发现飞机残骸甲部分遗体。航空公司公布罹难者名单，包含现任国会议员，同时也是律师甲人权导师金特罗。飞机落地地点就伫伊故乡附近，当地是顾客前原料顾客业主要种的所在，也是非法武装组织全国解放军甲哥伦比亚革命军残留势力活动据点。金特罗所属政党也表达哀悼。另外，罹难者也包含特别导致国会大选社会领袖萨尔塞。 也爆料听到对伊的消息是真悲痛。En horas de la mañana estábamos esperando al candidato en la ciudad de Ocaña, que se dirigía desde la ciudad de Cúcuta, ya que teníamos agenda política el día de hoy. Un vuelo que dura aproximadamente 20 minutos. Pasaron 40 minutos y nunca llegó. La aerolínea. 这事件顶下哥伦比亚国界包含总统佩佐、国防部甲内政部首长拢表达慰问。目前相关单位会深入调查事故的原因。公司新闻丁淑芬编译。伊朗反政府示威，政府镇压尚无6000多人死亡，绝对唔拿。美国总统 Trump 是警告这伊朗的政府，若唔收手、唔单破，就会派这比掠委内瑞拉的总统更较大阵的军队去对付伊朗。不过，这伊朗嘛无软软，是呛讲会报复。即阵这边个国家伊拉克风声一个亲伊朗的前总理有可能会重新就任，这恐惊就互伊朗更较有力。Trump 是放调讲要切断伊拉克所有的援助。美国总统川普伫社群媒体严厉警告，讲一个由林肯和航母领军的舰队舰队驶向伊朗，规模甚至超过进前针对委内瑞拉的部署。川普强调，这舰队已经做好准备，必要时阵会真紧完成任务。去向伊朗发声，要求马上停回南半岛签署条款，放弃发展协会协议。国务卿卢比奥伫国会听证会也呼应川普强硬立场。The protests may have ebbed, but they will spark up again in the future because this regime, unless they are willing to change and or leave, have no way of addressing the legitimate and consistent complaints of the people of Iran. 面对美国威胁，国际社会反应无同。加德国美国共声谴责比起中国伫联合国安理会采取无共款立场。中国驻联合国大使补充警告，美国的极限施压策略加军事威胁，可能会互中东的局势更加混乱。武力解决不了问题。任何军事冒险行动只会将地区推向
不可预知的深渊。另外，川普炮火也指向伊拉克针对亲伊朗的前总理马利奇可能登记掌权。川普警告，若伊拉克做出一个非常坏选择，美国切断所有援助，这引起马利奇支持者伫首都巴格达街路抗议，受美国国旗佮批评这是针对伊拉克主权的公然干涉。马利奇本人也强硬回击，拒绝接受任何外国指令。نحن اليوم لم نخرج اعتزازا بالسيد المالكي ولا غير السيد المالكي، لكن رسالتنا واحدة أنه لا يجوز التدخل في الشأن العراقي من أي دولة。为波斯湾的航母部署到巴格达的政治屏场，川普政府咧透过军事威胁甲外交孤立，对伊朗全方位的极限施压。在双方紧张、互相无体面的局势之下，任何误判拢可能引爆战火，互脆弱的中东和平搁一摆崩盘。公司新闻陈慧珍报道。美国甲南韩去年超关税，南韩是答应加投资美国3500亿美金，交换关税降到15%。不过因为南韩的国会是一直无批准，所以讲这阵 Trump 宣布甲关税启动去25%。美国财政部长嘛表示，只要南韩的国会无批准，双方等于就是无协议。南韩的官员已经赶去美国。为着因应川普的对中关税，南韩甲美国签订关税谅解备忘录，而且答应会增加投资美国3500亿的美金，包括买美国的能源产品，用来换美国甲南韩汽车等关税降到15%。不过几个月过去啊，南韩国会要是无批准这项协议，所以川普宣布要甲南韩的汽车、木材、医药品的关税，为谈判了后的15%提悬到25%。不过，隔当天川普又搁改喙，讲要甲南韩共同找出解决的方案，保留甲小年对话的空间。因那美国财政部长贝辛特表示，伫个南韩国会正式批准进前，美国甲韩国都无关税协议来甲南韩施压。消息一日出来，南韩产业通商部长金正官随出发跑去美国。I think that they are getting the message. Again, I had conversations with them early this morning. Actually, they have their trade officials coming into town later this week. 南韩国会议员表示，甲美国关税协议有关国家的利益，目前当咧照立法的程序，伫国会积极推动。不过，有在野党的议员批评讲，执政党自头到尾拢点点，无要讨论的意思。因南韩智库认为讲，美国除了台价架构，嘛要展现，就算甲盟友意见无共款，嘛会当随解决。不过，南韩的谈判要是要防止企业的损失。두 번째는 그 대외적으로 대외 정책 면에서 트럼프 행정부가 최근에 들어서 이제 그린란드 문제를 놓고 나토와 충돌을 하면서 또 한 발 물러선 듯한 모습을 보였잖아요. 쉽게 얘기하면 면이 서질 않는 거예요. 면이 서질 않기 때문에 제가 보기에는 그런 면에서 지금 조금 동맹국들이 미국의 어떤 이 페이스대로 지금 따라오고 있다는 어떤 모습을 좀 보여주고 싶은 건데 그런 측면에서 갈등이 유발돼도 경제라든가 안보상의 어떤 이 협력 관계 때문에 쉽게 미국의 이 요구를 거부하기 힘든 어떤 대상을 한번 찾아보려고 했던 거고. 南韩智库表示，川普政府目前当面临包括 ICE 执法等各项的争议，所以真需要政治成绩来避免支持度降低，以持其中选举的力头。另外，伫南韩国会消除过半的执政党共同民主党表示，政府已经要求伫2月底进前，要通过对美国投资特别法。公司新闻新乐培编译。英国首相施凯尔访问中国，甲中国领导人习近平会谈。施凯尔是希望促进经济成长，习近平是要发展长期的战略关系。英国首相施凯尔访问的行程，大家拢真关注伊甲中国领导人习近平面对面的会谈。双方直接讲出愿意甲对方合作，做伙开展新局。中方认同英方发展长期稳定的全面战略伙伴关系。这将造福两国人民，也惠及世界。你这次来访受到了高度的关注，好事多磨。China is a vital player on the global stage, and it's vital that we build a more sophisticated relationship. 会后发布的官方新闻稿。内容讲到，习近平甲英国讲，中国无论安怎发展，拢袂对其他国家造成威胁。又搁讲，双方拢支持多边主义、自由贸易，应该提倡一个公正、合理、治理的体系。嘛讲，高边主义、强权政治已经是严重影响国际秩序。
迄若徐凯尼讲，英国伫台湾的问题，长期的政策无改变，嘛袂改变。佮讲英国落建香港，正做英国甲中国之间重要的桥梁。中国甲英国一年双边贸易额差不多是1000亿的英镑。中国目前对英国直接投资的规模真细，敢若占0.7%。去年英国外销去中国的规模，还佫比前一年减52.6%。徐凯尼前一暗甲做伙去的英国贸易界头人表示，这一届访问的重点是安怎互英国人受惠的情形之下，甲中国改善关系。And it is in our national interest to engage with China. It's the second biggest economy in the world. If you take Hong Kong alongside China, it's our third biggest trading partner. There are huge opportunities to be had in lots of different sectors. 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有电影公司推出台湾100计划，要甲开发台湾100档来故事拍做电影。2018年进前是会推出台湾文艺3部曲，拍黄土水、陈廷甫甲洪闹3位艺术家的故事。台湾国片的成绩一年比一年较好，嘛愈来愈受到民众关注。民间也有电影公司推出台湾100计划，来开发台湾100年来有台湾的意识甲价值的重要故事，然后透过影视作品来传达台湾的精神。打算要伫今年年底到2028年陆续推出台湾文艺3部曲。跟历史有关，跟我们的英雄人物有关，跟我们的重要的关键发展有关，跟台湾精神有关的这样的电影，都能够一部接一部的推出。这3部台湾的文艺电影，分别以黄土水、陈廷甫和洪闹3个真有代表性的台湾艺术家做主角。其中观众上紧就会当看到，是日本时期作家洪闹的故事《天光前的恋爱》。打算伫今年第4季完成3部曲的导演甲制片表示，会来拍这3出电影，是因为因拍拼佮热情的精神，正值咧咱传承。从100多年前、30年前一直到现代，这个艺术家的故事好像可以承载跟透过理解这个艺术家的生平跟他的艺术创作，可以更靠近台湾的某种精神。电影公司表示，这3部电影的制作会尽量把过去迄个年代的状态呈现给观众，所以声音和字幕的部分会有台语、华语和日语等等，希望拍出予台湾人值得骄傲的正港台湾故事。记者陈心彤、王志光台北报道。一份320档前讲风琴乐谱手稿，因为无刻名、无日期，过期时一直无法度确认讲，敢是出名的音乐家巴哈的作品。时阵研究人员是总算找到证据，确认是巴哈的学生甲记录落来的。这首作品即阵嘛伫咧保存巴哈大厝的圣多马教堂正式演出。德国上有名的作曲家嘛是讲风琴家巴哈，伊2首出现伫320年前创作的 D 小调下空舞曲 BWV 1178和 G 小调1179，迄阵的手稿无刻名嘛无留日期。即马互人认定，迄是巴哈伫个18岁时的作品，现出是伫德国莱比锡的圣多马教堂演出。莱比锡巴哈档案馆的馆长沃尔尼伫1992年就发现这个作品，一直到几年前才找到证据。除了作品有巴哈特有的复古风格，将轻快的舞曲和大白的乐音套揽做伙。伊个对1729年留落来的批内底发现，这是巴哈学生的毕业。这2首作品唱写的时间大约是伫1705年。Und bei dieser Handschrift, die ich da in Brüssel gesehen habe, dachte ich, Mensch, das sieht so ein bisschen aus wie Bach oder Bach-Familie. Das könnte interessant sein, aber dann habe ich, mich mit fast nichts anderem mehr beschäftigt als mit diesen Stücken. Ich habe die ja ediert und jede Note nochmal einzeln geprüft und so. Und jetzt mittlerweile würde ich sagen bei 99,9%. 大卡的乐迷摕到乐谱，听荷兰讲风琴家郭碧曼演奏这2首作品。郭碧曼讲，这个作品非常有意义，而且活跳阁真有技巧。伊相信全世界的讲风琴家拢会非常感谢有这款作品出现，而且会定定演奏。另外，这曲的圣维德大教堂会有新的讲风琴入来。过去因为空间的限制，致使旧的讲风琴音量甲音色拢无够，无法度完美配插宏伟的高迪式建筑。
经过将近10档的募款，总算募到1亿600万即刻启动，大约代表1亿6千万。对西班牙的工作室打造6000支的音响，再个送去布拉格，新的管风琴当咧调音，而且明年阁有一场大型的录声音乐会。因为圣维德大教堂是即刻上大上重要的天主教堂，有新的管风琴入来，更加向定即刻文化甲历史的延续。公司新闻新6倍编译。感谢您收看今仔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